你们敢跟我进入这个山洞吗？它已经在这个地方存在了几亿年了。据说《西游记》中白骨精的洞府就在这个里面。你可千万不要看它这个洞口小啊，里面的面积达到了5万多平米，各类岩石形态各异，造型万千，四通八达，大到你无法想象。比贵州的织金洞还要神奇，是难得一见的人间仙洞，也是我国4大名洞之一。这里是福建江乐玉华洞。今天大家就跟着芬兰一起穿越到几亿年前，去感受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出发！哇，这一走到洞口，好大的风啊！我的天哪，我的汗毛都被吹起来了。这里面不会真的有白骨精吧？我们到里面去看一看。听说这里面还有马良的神笔，据说看到他的人，家里面的孩子都能够爱学习，都能够金榜题名。出发！我现在就已经进到洞里面来了，真的太不可思议了。我感觉这里不像是白骨精住的地方，倒像是龙王住的地方啊！您看这跟龙宫是不是非常的像？您看这一根根的钟乳石，是不是跟我们龙王住的那个龙宫里的珊瑚柱一样？真的是太形象了。其实这个地方在2.7亿年之前，它是一个海底的世界。这边的岩石呢，都是通过海底水的不断的冲刷而形成的。玉华洞呢，是整个福建省最大的石灰岩洞。哇，这个地方太神奇了，我感觉进入到了三叔的《盗墓笔记》里的感觉。你看，这两边的岩石耸立着，然后地下还有暗河流动着。如果是我一个人的话，我肯定都不敢往这儿走。这里就是玉华洞的一扇风，24小时都有阵阵凉风吹过，给人一种阴森诡异的感觉。走，我们赶紧往前走。哇，你快看我下面这个地方，像不像龙脊梯田？家人们，它是形成于在几十万年之前。你看这个水从上不停地往下流淌，水里面有很多的矿物质不断的堆积，就成了我们现在的这种景观了。哇，真的是太漂亮了。这个呢，相传呢是皇帝的药师赤松子在采药炼丹的时候，顺便开垦了一垄梯田，年年稻谷丰收。后来啊，他担心这个仙种传入到了人间，就施了法术，将这个禾苗隐藏于此。每逢春耕时节的时候，这一丘梯田呢便水波盈盈，秋收一过就变得干燥如故了。您说这神奇不神奇呢？这就是神奇的大自然呐！你们快看，大夏天的，在这洞里面居然还有积雪耶！这个叫做峨眉蟹雪，但实际上它上面这个呀并不是雪，它是水分蒸发过后留下了一些个晶体，在这里呢经过了几十万年时间的堆积而成的。我们常说峨眉6月飞雪寒，看雪何必去远方，玉华洞就能满足你了。我现在所在的这个洞，它叫做果子洞。你看那个上面看到了没有？有没有觉得它像几串几串的葡萄，又好像是玉米，或者呢像很多的蔬菜瓜果啊给连在了一块儿？现在呢又正好是秋收的季节，芬兰在此啊祝愿大家都能够硕果累累。我身后的这根柱子就是整个玉华洞的顶梁柱，擎天玉柱了。上顶天阶山，下接玉华洞，高约10米，直径达到了1.8米。它是经过几十万年才得以形成的。你想一想，我们人的一生短短只有几十年，在大自然的面前，真的只有短暂一瞬，太渺小了。听讲解员说啊，张纪中导演拍《西游记》，孙悟空当时就被绑在了这根柱子上面了。好，我们接着往下逛，下面呢就是马良神笔了。出发！我身后的这根又细又长的，就是马良的神笔了。你看它像不像是一支毛笔呢？当年据说马良用它呀，那可是画了很多栩栩如生的画出来的。大家呢再往这个神笔的上面看，上面像不像是一只雄鹰呢？这个雄鹰跟这个笔之间呢间隔大概是在80厘米左右。我们都知道啊，这个溶洞里面它的石笋也好，钟乳石也好，都会随着水流夹带的沉积物而越长越大，越长越高。一年呢大概能够长0.05公分。它们之间间隔的80公分的话，也就是说大概在1600年以后它们会接触在一起，所以我们又叫它叫千年等一吻。在神笔的这里啊，还是一个动物世界。我们看一下，在马良神笔的后面那儿，像不像是一只乌龟呢？家人们，龟呀代表着长寿的意思，希望大家看到它呢都能够健健康康的，无病无灾。在乌龟的后面那儿还有一只犀牛，
你们看那个犀牛的角，是不是非常的形象，惟妙惟肖，活灵活现的呢？我们再把镜头转过来这边，上方这儿有一只大白猪，是不是非常的形象？您看它那个耳朵、那个嘴巴，还有那个鼻子，是不是栩栩如生呢？在这个大白猪的上方过来这边有倒挂着的一只鳄鱼，你们看出来了吗？像不像是鳄鱼的头呢？在鳄鱼的上方有一排石莲，这一排石莲呢，我们看上去像不像是一种百足蜈蚣呢？我的天哪，这些真的是太形象了，不得不佩服我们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啊！这个洞里面的景观啊，咱们是3分看形象，7分要靠人想象。走，我们继续往前参观。这个就是我们常说的滴水穿石了，很多人呢就只听过，却没有见过真实的滴水穿石。玉华洞的滴水穿石是1000年不满，万年不干，1年4季都有水像这样子滴流下来，这是一种无比坚定的信念。同时，它也是在告诉我们，人只要坚持到底，就没有克服不了的困难，让梦想能够照进现实。哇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！你们往这上面看那块石头，像不像是孙悟空呢？你们觉得像的话，可以在公屏上打出1个字“像”哦，简直就跟那个6小龄童扮演的孙悟空是一模一样啊！没有想到，孙悟空的这个原型居然在几十万年以前就已经存在了，真的是无法去解释这大自然的神奇规律啊！哇，这边有这么大的一个海石花，这也太光滑了吧！我们当地又把这个呢叫做转运石，说转山转水转佛塔，修身修性修来生，说摸一下它呀就能够时来运转，好运连连。我要把这个好运来发给大家，你们接到了吗？可以在评论区打出2个字“接到”哦。哇，你看我现在走到这个地方往下看，下面是万家灯火，我怎么感觉有一种进入到了千户苗寨的感觉呢？你们看上面的那个像不像是老寿星呢？据说看到它的人啊都能够健康长寿。家人们，我们一起在公屏上打出4个字“健康长寿”。这一片钟乳石群太漂亮了呀！这是整个玉华洞内最年轻的钟乳石群了。我们看啊，从上往下长的，我们把它叫钟乳石；如果是从下往上长的呢，咱就叫石笋了。这些钟乳石我们看上去温润如玉，华光四射，因此这个洞也得名叫做玉华洞了。我国著名的大地理学家、大旅行家，我们导游界的祖师爷徐霞客曾经就来玉华洞游览，对玉华洞啊是大加赞赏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哇，我们终于到白骨精洞府了！你看那里面的那块石头，像不像白骨精的家人们？你看它的长长的头发，脖子又细又长，我感觉它的锁骨我们都能看得到啊，真的是太形象了呀！整个一个骷髅架子在那里，惟妙惟肖。这块石头啊叫做鸡冠石，是玉华洞的镇洞之宝。你看红色的灯光打在上面，显得这只雄鸡啊那是威武雄壮，充满了力量。这个鸡冠石也是我们玉华洞的旅游名片哦。玉华洞全程6公里，山体面积达43平方公里，目前开发的洞内面积有5万多平米，有180多个景点，里面洞套洞，水环水。我们今天走的1个多小时，也只不过走了它的冰山一角而已。几千年以来，有无数的文人墨客来此参观，留下了数以千计的诗词歌赋以及摩崖石刻，为我们玉华洞留下了宝贵的文化遗产。参观玉华洞啊，让我不禁感叹，大自然的力量真的太神奇了，人类在它的面前真的是太渺小了。好的，我们今天的玉华洞参观就到此结束了，拜拜。